大顺路上车来车往，相当拥挤。是否在重启轻轨动工的配套措施上，计划以拓宽龙德新路的方式作为替代道路？预计退缩河堤公园的人行步道将龙德新路从20米宽四线到拓宽为26米宽六线道。就是我们利用这边旁边的人行道做拓宽，然后第一排的部分就是树木会去做一个移植，那还是尽量保持这边其他的树种存在这个部分。 拓宽工程分2个路段进行，希望3月底和4月底陆续拓宽到大顺路交叉路口。由于大顺路段的轻轨预计5月就会施作，市议员何全峰要求拓宽工程能够赶在轻轨施工前完工。龙德新路的拓宽其实就是一个未来大顺路轻轨的一个很主要的一个替代道路，所以当然是希望它可以在工程开始动之前就把这样相关的替代道路可以来拓宽。 至于龙德新路向东延伸到民族路的部分，必须进行实地重划的地目变更，骑乘会拉得比较久。市议员何全峰也希望延伸路段能够改在轻轨通车前完工，加入疏解大顺路段的车流。我们有希望，市府在这个部分可以在加紧速度，可以尽速的再把这一条路开通到接到民族路，然后这样子才。 更可以疏解这样子的一个交通的运量，然后疏解这样子的一个交通的状况。那这边包含了190公尺跨爱河水域的路桥跟新辟的大概290公尺的新辟道路。好，那这个因为它还要做都市计划变更的程序哦，所以时间可能比较久。那我们是希望赶在明年底前可以完工。 龙德新路在尾端形成大转弯，并入大顺路，预计将跨越爱河连接到民族路，与大顺路平行，将可疏解大顺轻轨路段的车流，达到分流的效果。记者李正道、赖昌邦高雄报道。